这车主真的也是蛮无奈的，因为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高雄大社这位王先生，他把爱车是停在自家骑楼，但是老是会遇上有狗狗来袭击，而且三年来已经发生三次了。这一次黑狗呢是啃咬他车子的钣金、底盘还有轮胎内零件，让王先生自掏腰包是花了20,000多块钱来修理。而报警之后呢，警方却说，哎，这凶手是只狗，哎，难以追查，加装铁门的费用又太高了，所以现在他也po文提醒饲主，拜托管好你的毛小孩。凌晨三点多，两条黑狗出现在王先生的车库，其中一条体型较大的黑狗露出锐利尖牙，袭击车子的钣金。黑狗接着拼命啃咬轮胎，前后来回多次袭击，并且造成车子的外壳、底盘、轮胎内的零件还有保险杆伤痕累累，光维修费估计就要15,000。事实上，有同样特征的黑狗早在2021年就出现过，一样也是攻击车子的钣金。后来又隔了一年多，在2023年，类似的两条黑狗又再出现。王先生的爱车三年内先后被袭击三次，光修理费就花了20,000多。三边拢两只东西出来呢，啊，拢只大只咧加。小只拢无加啦，小只拢伫遐看咧啊。两条黑狗都是利尔卷尾巴，其中一只还疑似带有颈圈。三次出没时间都是在半夜2点到4点，让王先生不堪其扰。曾经发现有类似的黑狗，但追上前去也追丢。伊拢乌狗，咱看无啦。因为只要我在咧只佚佗，我看到，我都爱徛咧，赶紧甲约。王先生也曾经报警，警方却说附近监视器不普及，难以追查。想在住家骑楼装设铁门，也因为费用高达100,000作罢。想不到办法的王先生，只好透过社团po文，希望黑狗的饲主看到，能够管理好自己的毛小孩。记者刘启文高雄报道。